不用担心，真的你圆满了，这个世界没有障碍，所有的问题，你说诸缘不具足，我们借个稻草，为什么这么难呢？不难，没有什么困难，真的没有，只要你圆满，没有东西能够障碍你去一个佛做事，没有，不可能的，除非他示现东西，因为众生需要从这种困难里边成长，除非他去示现。因为你需要从这种困境里边不断的成长，觉得佛法很难很难，很多事不容易，怎么，一旦得到就很珍惜。现在信息已经很发达了，如果能够让人珍惜的东西不多，我们不珍惜任何人任何事，我们什么也不珍惜，因为太容易看见了，太容易得到了，太容易学到。但是我们做很多事，真正的修正实修，或者是一些。真正实修指导就是成就的基地会非常困难，接起来非常，因为总是在错，为什么？你从哪个解释也行，众生的需要了，一旦有了，他会很珍惜你的，一定要经历很多的磨难，甚至我们的福报。我没有做什么，就这么多年大家都在修行。尤其我们走了十几年的、20几年的人，对这个世界付出很少。付出很少。是啊，就是看得见的，他们是着相的。你做了什么成绩出来？我们说我们在心性上成道，可以无私的净化宇宙常，利益众生啊。佛陀也说，比丘比较出家人，辟了家了，他就可以利益很多人嘛。有人看到这个相，也可以起了。起心啊，就是可以升起一些学佛的信心啊，等等。但我们现在既不现身相，你又没出家，你又什么也没做，我们没有基础，那么我们不能一开始就要求一切具足，要缘起，每个东西都是一缘扣一缘，你做到了，下一个才会来临，这得做到了，下一个。其实每一个真正开悟的都会经历好多好多。你如果真的在三途不经历，我觉得很难，那种悟啊，真的是人不会停下来，他自我的东西，那种自我，他不会，真的到最后就是有时候哥说，多么痛的领悟，一定让你痛死，然后领悟，去反省。说自我那个我很难破掉的，那个我不断的出来，就是现代众生嘛，因为我们从小受的教育啊，身边的父母。家人、学校的教育，就逐渐的把我们强势这个自我，强大自我，强大，哎，不断的，就像他们走出去啊，就像在外企生活，他们是要有个性的，他越有个性，越展现自己的风采。就说这种自我，他在修道的过程中，这种自我很难，他都甚至发泄不了自己执着的，而且他们什么也不在乎。现在80后都这样。而这个自我不就是一个认知吗？他或者是认这个世间的事物，或者是出世间的，总有他自己的一个认知，他认知的越来越多，是吧？或者是他放不下的认知，执着，就是，执着，其实你修禅定到最后就是在定中破掉时空了，时空一破，其实是轮回什么都破掉嘛，那就信息对你不起作用。就是这样，通过禅定，哎，禅定忘我达到的，通过一个忘我。参禅是不是？当我们在日常，你记着你自己，你是清醒的，我说参话陀是不是？他是通过思维断到那儿。参禅也不是，他参呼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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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你把打成一片嘛。他参禅，他让你就想一个，想的昏天黑地的，就是白天晚上吃饭睡觉全在想这个问题。就要只要参到这个程度才能开悟，其实还是个忘我，最后连话头也忘了，参的空气晃，就是呼吸呼吸意识层面已经完全晃动，就是等于是就是因为平时定力需要很久能培养，但是这个参话头或者啊你抓就念到一个话就想不通，想啊这样折腾7天7夜你就睡着，梦也是他，吃饭也是他，就这样上厕所也是他，始终走着坐着，就像急了那种，还是他，就这样子，恍惚呼吸，恍惚呼吸，可能6、7天，有可能这个杯子嘣掉地下，你看我，那开悟是什么？不是你一下子出了个大字，是诸相消落，你不着相了，一下子大脑一片空明，
那一刻，哦，你知道了，不着相的时候，你就知道。你知道，当我们的相，诸所有的相破镜的时候，你不再着空相或者有相的时候，色空不二呈现出来，就是色空不二。你没把它变没，也没把它变有，你马上知道它就是色空不二，就这么简单。你叫它色空不二也行，叫它一切如梦幻泡，怎么叫也行，只是讲出来又是一个概念，只是怎么讲那个状态，你自己就明白，就是一个我的，叫忘我的状态。不是，他是他也有那种情况，就是想到没路走。确实没有道儿，他忽然间转念一回头，有可能就是，但是他不是说回头看见了个什么。你知道想到没路走，累了，不是不是，他还是忘我了，无我，就是想的就疲劳，疲劳，特别累，极对疲劳，已经想的，那种疲劳是自我感觉不到的，那种想到极限的时候是恍兮呼吸的，恍兮呼吸的不根本自己不知道在哪。或者是他已经修了十几年了，这十几年在慢热，对对，那种是迅速的热身，但是已经慢热，一点一点这种执着已经破到最后一层了，突然看到梅花开悟了，他那是最后捅破窗户纸的一下，当下一下子就开悟了，就是他是成那个是慢慢的来，所以在最高的日子连洞见也没有，你得不要这样想。也动物界物也没有这个次第，没有动见，所有的东西都是你一种错觉，都是你一种分别。师父绝对不是因为累了，是因为破了分别跟不着相了嘛，是吧？然后看到了那种色空不二，有时候累的心死了也是。哦。有时候他是通过一种状态，就是，其实我们分别是啥，就是心不死啊，折腾折腾，脑子里折腾啊。停不下来，不断像个陀螺。他有时候，比如说打到极限，比如有的人累了去打球啊，去就累到极限的时候，有的人躺在草地上，突然歇下来，突然大脑一片空明。如果在那个状态下，他有以前有很几十年的佛学知识累积在那，而且他正好有一个疫情没打破，就有些见地他没悟透，突然可能就悟透了。就借助那种忘我的状态，因为累到。忘我不是你身体消失了，忘我的是突然你在意识层面忘记了自己的存在。我们意识层面忘我能保人吗？如果见性的话，如果是看你，如果真的开悟的话，应该没问题。但是你出来习气欲望仍然在。但是你表现出来的状态还是个凡夫，因为你没有圆真佛果。但是在知界上你已经没有，永远没有人跟你说什么，你已经不动了，那个界地已经确立在你内心深处，即使在中医生你都不会改，怎么迷茫界地不会改。在梦里边你可以被牵引被事情，但是如果有人跟你谈那个界地，你就要怎么样，他知道死活不改，他确立了，那是命，是吧？太在意了，他的命不是，那是个确知，确知就是在梦里边你也认为他是红的，对，你能把他看成蓝的吗？你的认知嘛，可是你会被牵引，比如你在梦里边你看到这个杯子，你也不会说它是蓝的，是不是？这是一种认知，是不是？你梦里边你如果喜欢这个杯子，你会被这杯子牵引着跑，对，但是有人说这是蓝的，你仍然跟他争，凭什么说是蓝的，我就喜欢红杯子，要是个蓝的我怎么跟着他跑呢？就认知不会改，见地上到位了。如果在这个见地指导下，我不断的去修正，就圆正了。就是最后，其实就是连迁移都不能被迁移到，那个时候那就是习气和欲望进。牵引走就牵引走了，怕啥呢？本来喜欢吗？还是不圆满吗？你圆满就被他牵着走吧，怕啥的？如果真的圆满，你真不怕被牵，心里清清楚楚被牵着，并不是觉得他梦幻泡影。你牵着我，我看你能往前哪儿去？不会被一些言语啊，一些概念去还在分别学，不会被言语和一些概念去欺骗。比如说我在北京跟赵老师那儿，他老说歇即菩提，但尽凡情不求圣解，那有的人听这句话就我就使劲去歇，我歇，其实那个特别累，那是着了邪相，着了邪相，哦，着了邪相。后来赵老师没办法了，说你在这干嘛，在山里，嗯，实在没得说，我在这喘气，
很多人把这个喘气当安那班那班那法门去修去了，修对对，安那法门就是他，你不能跟他说话，嗯，你要不说话，他觉得啊、哦，你不说话就是，嗯，那我就语默安然、嗯、是吧、嗯？啊，就不说话了，他老会是认为你的那个，他好像老是去执着，就是着相，哎、嗯，着一个他认为他能够达到的一个，他不是你说邪即菩提，他就认为邪他。脑我们人是对人是通过一些想象来去理解事物的，这是我们的理解方式。对对对，你说邪，它一定是有个邪的状态在的，他就说哎呀，他就努力的要达成那个邪的状态，对对对对，但那个状态是一种相嘛。对对，哎，就是说邪是，但老师你可以去给他指导一下，就告诉他你这个邪不是一种状态，只是你不要去分别、啊、不要执着，不要去。比如说他正好有一件事很执着，你就告诉他这件事分析下来是什么，最好是对这一件事导引他，就更容易让他把握这个邪是什么，就是脑子你不执着的，你执着是什么状态，你不执着是什么状态，那就是邪。你何必那么累的去分析那些东西，就着相嘛。其实我们都是着相，文字相、概念相。比如说我刚才不是说，我说个恶，你马上有恶相，你脑子里就出来恶，所有的恶人是什么样的，善是什么样，一着恶相，你肯定不愿意恶吗？你肯定不愿意有人说你恶吗？如果只是一个恶字，你有什么呢？文字相啊，你是着了文字的相啊。因为这个恶、这个善两个字摆在那儿，那去你一个毫毛，恶就恶。只是你对一个两岁的小孩说这个恶，他说恶，他说善，他说善，那个恶字好写一点，他只不过这样子。但是对你就是恶，代表恶人、恶鬼都统统的。然后不好的东西，这都是你的意识层面已经开始分别了，已经给它负责了很多相在那，这就叫文字相。嗯，概念。概念就说你这个没歇，脑子没歇下来。你歇，我只是说个字，你就听我这个字好了，我说了就过去。他不会当真，不会认真。对，这就叫你脑子还在折腾，你没歇嘛，这就叫歇。歇即菩提，就是不再分别这些，不在这些相不在你的脑子里出现了，同时。这就叫当下的状态。你善恶可以问，明天我妈说张百灵是个怎么怎么的，你又一开始着相了，怎么又说我？张百灵又找张百灵的相，我们说找我相不找，张百灵的相也不找，啊、那冷不丁的你就觉得有问题，就说每一刻刹那之间你就觉照到你还是有的。嗯。嗯。这个你的，哎呦，我现在受不了。那你别歇了吧。你要有个歇就错了，对，是灭了它不对的。你应该马上，我凭什么说我，知道吗？叫他活了，知道吗？你凭什么说我？你还做的不咋地，你就这样跟我说。然后百灵说：“我不说是尊重你，知道吗？你以为我不敢？尊重还是要的，我受不了，我脸皮薄。有时候释迦牟尼有个身边很多人，其实有些地他们智慧也很高，有时候问的问题啊，或者示现一个相啊，很尊重啊，其实只是给做给大家看，你因为这样容易入道，容易相应嘛。其实就像舍利弗很多弟子，其实到有些后期的师父跟弟子，其实大家都已经都不着相了嘛，都心里边都早就谁也不在意谁怎么样，但是他在表面上会做一些事情，有时候是做给就是刚学佛的人看的，希望他能够在安住在佛道上，通过信任一位老师来去开悟啊，或者是其实也是一种思维。